这小军儿啊，咋还没给小虎他教训呢？看来我得加把火呀，让这小虎天天气我。昨天给我报完菜名，我瞅他干汤都不行。大正姐，哎呀，这不小军来了吗？拿鸡毛掸子干啥呢？啊，没事没事，我就是扫一扫。对了，小军，今儿卖啥呀？今天呢，我就想吃个辣条，给我来个棒棒鸡，再给我来个脆骨。行，棒棒鸡和脆骨我给你拿。给你吧，小军。给你钱，大正姐。行。这棒棒鸡真好吃，这脆骨也真不错。小猪，你可慢点吃，不怪小虎昨天说你。又说我啥了？我这两天还没找他算账呢。你知道小虎他家昨天吃啥了吗？又炖排骨又炖鸡的，说你闻都没闻过。你看看你现在吃的是啥？排骨、鸡、脆骨、棒棒鸡。又说我，瞧好吧，大壮姐，我会向小虎付出代价的。我走了。行，小猪，等哪天大壮姐给你炖排骨，不像他说那个没吃过的样子似的。嘿嘿，这把火是加的足足的了，你们猜小虎会咋样？